胡歌时隔六年再拍电影，众星云集助阵，网友我们欠他一个影帝。在整个当今娱乐圈里，有一个男演员堪称这个时代的中流砥柱，正能量偶像和明星的榜样，也是电视剧收视率火爆和品质的保证，那就是胡歌。他有个人标识，无胡歌不仙剑，他也有演技担当，多部令人称赞的影视剧，立场、伪装者等，多部一票难求的话剧，如梦之梦等。但这些年胡歌一直没有转战过电影大荧幕，一年接几部戏，去年还抽空去了趟国外进修，行程和活动让粉丝们牵肠挂肚。如今胡歌就要拍电影了，而且还是担任主演。上一次由胡歌担任主演的电影还是2012年的香港导演和容祖儿合作的《华丽》，之后其余的胡歌更多只是在别人的电影里客串，或者当某一 part 的助演。但这一次不同，小编可以负责任地告诉大家，这一部新电影名叫《野鹅湖》，名字暂定堪称是为胡歌量身打造，由真实事件改编而来，讲述一个小偷在被追捕过程中绝望和寻求救赎的故事。由知名导演刁一男执导，除了胡歌外还邀请了很多大咖助阵，包括影帝廖凡、影后桂纶镁、汤唯等。虽然由来没爆料出的阵容，胡歌、汤唯、廖凡、桂纶镁据说与实际阵容多少存在差异，但胡歌这个主演已定，可以确定未来能在大银幕上看到胡歌的惊艳表演了，非常值得期待。要知道包括业内都很看好这部戏，毕竟上部由刁亦男导演执导的电影《白日焰火》可是让主演廖凡一举获得双料影帝的殊荣。电影现在已经开拍，至于档期可能小伙伴们还要再等等，暂定于明年，也就是2019年上映。不少网友们获悉消息都表示了自己的激动。其实对于胡歌本人来说，这未尝不是一项挑战。从小荧幕转上大荧屏，电视剧带给胡歌的成绩同时也是一种压力，加之胡歌本身就是一个对自己要求严格的演员，这一次的电影应该会卯足了劲来准备。小编这才想通了，为啥这段时间没有见到我胡歌的消息，恐怕这时候他已经躲起来积极为了人物塑造体验生活去了吧。更有网友表示，胡歌出道已经13年了，但我们看了他的《仙剑》长大，看了《射雕英雄传》和《琅琊榜》，所有的胡歌的作品伴我们成长，可我们至今没有机会给他一个影帝。胡歌缺一个影帝，不做无冕之王，我们欠他一个影帝。